Hello， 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不专业评测，瞎胡必打靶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老卡。今天啊，我给你们带来了这个鲁格1022啊。我们等一会儿拿这个小口径，我们去打乌鸦。等一下呢，我把那个数字瞄具啊，给它换到这把枪上，因为这把枪我们之前测试过是吧？有一种子弹它非常好啊，但不到1个密尔的散布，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它会卡壳，对吧？那我前思后想了一下，卡就卡吧，我这样打。我这样装弹，我把弹从底下这样给按进去啊，我们来试一试，看一看它的准度怎么样。打猎其实需要的一个是要快速射击，还有一个其实精度也是很重要的。虽然雷明顿那个子弹也很好啊，但是我还是决定用这个比较准的那个 Tech 啊。好，那么话不多说啊，让我们开始今天的狩猎。今天我们去打乌鸦啊。好 ，Let's go。换了阿肯以后，我们用这个南瓜来归零啊，因为靶离得有点远。红圈就是我们归零点啊，有一点小血啊，不过没关系啊，愣头青出来散步了。第一枪我码了，然后他还不跑，居然。这时候他还没睡着啊，还得补一枪。这货真是天命之子啊！不管什么原因啊，你看这个子弹打到旁边的木桩上了，哪怕偏差1厘米，他都要玩完。之前的2只是在50米左右啊，这只有点近，这只只有20米。这里很好笑啊，这个羊对他很好奇，太搞笑了。这一只生命力贼顽强啊！它被命中以后，它翻滚了几下飞走了。这颗子弹绝对穿胸啊，可以从慢动作看到啊。这只鸭也是命好啊，它在我开枪打出去子弹那一瞬间，它刚好低头了，可以通过慢动作看啊。然后子弹从他的背上穿过去了啊，所以川普这个摇头晃脑的这个动作是很管用的。这只成功命中了，然后马上调转枪口，还有一只。这只居然没有当场嘎掉啊！我还得给他头上来一颗花生米。今天下大雪，是下暴风雪，但我们连下了2只啊。我们现在去捡尸，在这个羊圈里面，这个羊已经被吓呆了。有一只在这边，好像在那儿，去看一看啊。其实这个地方它不是太好狙击，因为它是一个斜坡。斜坡的话就是它会挡住那个视线的。有时候你打不到你想打的猎物，太多了，这里很大。那边好像还有一个，我记得。所以小心一点，到时候是冰。在那儿，在那儿，这个也很大，不知道完犊子了没？啊，应该是完犊子。这时候我拿着枪啊，我转过头来发现一只，然后肩射。成功命中啊！也就是因为肩射，所以有点抖。打完了啊，瞄准镜我也拆了，效果还不错，对吧？虽然说放跑了2只，
啊，但是总共来讲的话，其实我们应该是打了5只啊，就是有一只翻滚了，它应该是重伤，然后那个飞走了。那么有4只啊，下货了，是吧？你们也看到了，就这把枪的精度其实是很好的啊，甚至我是肩射啊都没有任何问题，它那个命中率还是很高的。然后快速射击，肩射快速射击也很好啊。当然瞄具也是一方面啊，瞄具因为数字瞄这个东西哈，就是校准方便比较容易，它不像那个光学瞄校准需要一些手法，数字瞄基本上校准不需要什么手法，它就属于那种就像以前照相机那种傻瓜相机一样啊，其实专门提供给新手、提供给小白玩的。所以现在的科技进步了啊，打猎也好呀，还是这个射击也好呀，其实没有以前难了，就是比以前简单多了。所以很多人天天来吐槽，说我枪法怎么样，怎么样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你们是以那个叫做奥运会冠军的标准来恒定一个打猎的这个猎人。猎人他其实不需要你有多么精准的枪法，只要你的枪法能保证一个硬币的散布，那么基本上你打什么都能下货啊，基本上打什么都能下货，没有必要说是吹毛求疵啊，非要说是负点呐，非要说是怎么样。一个是不可能枪不可能每一枪都负点，它总体来说是看一个散布。另外一个就是你要求这种强迫症的这种打法是没有任何意义的，100%负点，你还有呼吸呢，还有心率呢，是不是？你还有时候手滑啊，有时候紧张啊，对不对？你都不可能保证说是100%枪下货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一个概率学问题啊，它不是一个，就是说不是一个衡量射手标准的问题。我们做了这么多期节目了，我枪法怎么样，我自己心里也有数。我相信每一期节目都看的观众心里也有数，对吧？我们打枪都是打一些新枪，拿来以后自己也不熟悉，然后呢拆箱给大家测试啊，不是像有一些人他一把枪他鼓捣了好几年了，他拿来给你试射，那他肯定他闭着眼睛他都可能都可以给你打一个很好的散布。为啥？因为他那个枪就像他的4肢一样，他很熟悉了。那我们不是，我们都是从零开始，然后慢慢的调整，慢慢的搞，然后搞得越来越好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做的第3期节目，这把枪能下货，就已经是非常，我认为就已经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了。啊，这就证明这把枪它适合大多数人买来直接去打猎用啊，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说呢，有些人不要天天在评论区口嗨，甚至还跑到别的主播的评论区去口嗨我觉得有毛病啊，简直就是有毛病。自己管好自己，你一个枪都没打过的啊，一个连上桌都上不了的人，在那里来说我，好自为之啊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啊，喜欢我请点赞关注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老卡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